阿弥陀佛，我是来自于台湾，我叫 Sam。他们我这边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就是现在很多人就有一些上瘾的情况，譬如说可能购物啊，或者是追剧啊，或者是游戏，或者是滑手机。那想请教堪布，上瘾是什么样的烦恼引起的呢？那它可以怎么样解决？ OK，这是第一。就是上瘾这个东西啊，就是现在就很严重的一个烦恼，确实没错。而且我之前在这个微目结晶里面看到一个中文叫做攀缘啊，攀缘。攀缘应该是跟这个声音是有点像啊。攀缘呢，就是佛经里面的一个用词，攀就是那个攀，一种非常强烈的一个执着，缘就是自己所这种执着的对象，对于他的这种态度，就是攀缘，也就是攀缘。在佛经里面用攀缘来所讲的这个烦恼，应该是用现在话来讲的话，应该是这种跟过瘾、上瘾有点像啊。那上瘾呢，就是大家都知道，就是你对就是游戏也好，手机也好，就是这种东西，购物也好，你上瘾了，你一直无论是不是。因为有些呢，就是因为生活的需求或你的一些精神上的一些认知上，你有一个强烈的一个认知，你应该要这样做，就做，照着有一个目的，这不叫上瘾，应该是，但是上瘾是无论是有没有理由，就是你的这个一个整个身体细胞里面，就是有一种就是力量，你不得不继续这样做，明白吗？它并不是一个实际的需求和生活和那种有关系的一个，而且纯粹就是一个疾病一样，这就是上瘾。那上瘾从烦恼来讲的话，佛经里面任何烦恼，这些烦恼的过患的大小是这个烦恼的强度来讲的啊。所以从一个烦恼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国因是一个很强的烦恼，所以它所带来的结果也很严重，明白吗？因为它是最强的烦恼嘛。一个嗔恨心来讲的话呢，一个嗔恨心，它有些呢，因为比较个人的一些脾气比较坏的人，有一些动不动发脾气，佛经里面并没有说那是很严重的一个事情。有些呢，在内心一直就是记得怨恨，一直放不下。就像你和一个人有一些冲突，过了5年、10年、20年，你还是放不下这个，然后就是一直心里那是很严重的一个嗔恨。所以我们刚刚你说的这个国因也是一样的，所以这个是确实是从佛法的角度来讲的话呢，比较严重的烦恼。所以要注意的。那我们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某种程度来讲的话呢，有一些强制性的方法是有用的。那么就是解读啊，一些方式也是，有一些呢确实是一开始的时候你自己没办法的，想想觉得没办法的，实际上是有办法的。就是现在我还好，我个人也就是2014年左右呢，几乎有那个上瘾一样的那个收集的那个情况，明白吗？就像一点不能上网，就是就是有点缺了什么，或者好像耽误了很重要的一个事情一样的那种感觉，明白吗？当时我记得我去拉达克，我们去参加十轮金刚法会，我们几个人从台湾去的。然后呢，那个时候好几天不能上网，那一开始第一天有点就是不习惯了。
有不习惯。那第二天、3天就开始呢非常适应。第5天、6天再想的时候，其实是不用手机的那个时间呢，其实是很舒服的一个情况，就是实际上呢根本没有耽误任何事情，知道吗？但是，一般生活当中呢，确实跟我们有外界联络，尤其这时候呢，用手机也不是一个错误的事情，这是确实是现在生活当中，它可以通过手机，可能可以做很多有意义的事情。但是呢，就是一开始呢，这种不得已的情况下，有点跟这个离开了，然后呢，过了几天，那后来呢，就是久而久之呢，就是这种有一些1天2天呢，就是不能用手机的，都是相对呢更容易能适应的。那购物也是啊，如果购物的话呢，你购物严重的话，有一些思想上觉得啊，我现在为什么不断的买衣服？其实这个购物呢，没有安全感，没有不知道要做什么，不知道用换什么样的方式来你自己内心活得快乐的时候，很多人买衣服。我在台湾也遇到过这样的人，他们也确实是这样，他们一大堆天天买，等于是那个时候他可能是很多一种一种忧郁或一种孤单呐、有一些感到一些就是没有别的办法的一个办法。很多人是这样的。那有一些人呢，因为他觉得这种一种快感，明白吗？那个当下一定觉得我买了一个换了一些，那个当做他的一种寻求他的一个快乐和安乐和安全感和内心有一定有存在的那个一种方式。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是我们用禅修和念经和看书，尤其是禅修是最有帮助的，因为禅修呢，内心找回了你自己原本比较自然简单的状态。那个状态能够找回的时候呢，尤其是我也听到过很多人的分享，比如说在这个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蓝山这边也有一些禅修中心嘛，他们每天有这个，比如说10天闭关，他们一开始呢。就是一无所知的情况下来到这个山上，然后就是闭关10天，很严格的，不能看手机，不能怎么样，不能这个。但是过了10天，他们好像不想离开这个地方。下次呢，就是一定要报名到这个禅修的这个10天的严格的课程，又是这样。经常呢，他们就是1个小时要听课都坐不住的那些人啊。所以呢，很多时候呢，一开始可能要用，如果你自己没有办法的话，你有没有办法找这种环境，靠这种组织和他人的一种力量？你可能100个人也加在里面的时候，你不可能一个人跑嘛。所以就第1天、2天可能会困难，然后慢慢进入这个状态。就是有时候我们看连续剧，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有点无聊，然后慢慢看，然后就是我们就是看到这个细节的时候，哦，原来看得懂他的这个整个过程的时候，开始有点意思的感觉。所以就你说。就是先用强制性的方法逼迫自己，有过就是不会太攀援的那种情况，然后就比较会减轻上瘾的情况。是，但是我用词都要用强制性的话，这个用词是不是大家都可以接受的？会听起来是不是觉得适合的一个用词？我不知道。但是呢，我具体来讲的话呢，细节来讲的话，我刚刚讲的这些东西是确实用这种方式是比较好、有用的。好，谢谢康布，阿弥陀佛。谢谢你嘞。